要。再来咱介绍，为什么咱活动专项？再来最后就是讲要安怎专项。拄则讲有一个姓名密码无？啊，这姓名你爱报啥嘛？报啥就是爱甲地报甲了解，到你遐是年少爱读书，啊无这个。你今仔这回事，你嘛讲，我命是甲你的老板在最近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要报，就知道你生的密码、年、年、月、日、时，现在我跟你研究这了解，所以求职经个人，伊最了解到大名的心情。所以一个人我从了解研究，所以新个人头一头就了解研究，因为你来讲讲。我这研究就那个存在啊，那就麻烦。这就是董家大师在正道中有讲一句话，叫做“后达公，多因果，猛猛荡荡，刀在枪，刀在用”，这个不容易啊！哦，就讲这个人，小人，伊就是讲这个人都无，心到是假，然后这个话，这个是人这个话。人只係做人命咯，如果人只係是將條線喺邊啊，到尾啊歪就冇嘛。以前就是安尼，像有種人有信心力喎，有信靈力喎，所以波澜是沒有因果的定義。在宇宙當中，就是因為有這個因果，所以愛因斯坦那個主物不滅定律喎，愛因斯坦不變的定律啊。就是有一个生就有一个灭，有一个因就有一个果，所以你要知道这个因果的重要。所以我们今天要后面这个，你才有办法什么？回归自然的法则。来，怎么样来？我对生活我来讲，别人的观点，对因。我当中来专讲，音乐题就是卦对才啦，这里才讲这个人际关系。咱把这对经济拢人呀，对不？哎，夫妻两个人呢，咱来处理前面，人对事，出力采购。这是那个为民除险，害民降，这个叫做民术。因为有人读书啊，那无人就不书啊。好，再来，人啊，初中咱上这就是外口这个叫做分，这个分就代表讲咱对各方面的需求的时间，就不是。